成语故事系列，明珠暗投。小朋友，你有听过明珠暗投这句成语吗？明珠暗投是形容珍贵的东西落入不懂价值的人手里，而得不到赏识或真爱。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听听明珠暗投的故事吧。邹阳是汉朝时期很有才能的人，除了口才好，还能写出一手好文章，是一位很有名望的文学家。他原本跟随吴王做事，却因为吴王不听邹阳的劝告，暗中进行叛乱。邹阳便投靠到梁孝王身边，受到很好的对待。但是梁孝王为了保住自己的权力，想迫害许多大臣，邹阳坚决反对这个做法。梁孝王的身边还有杨慎和公孙轨两位门客，因为不满邹阳的才能胜过他们，决定陷害他。他们在梁孝王面前说了邹阳的坏话，害他被关进监牢。邹阳认为自己没有做错事，不想平白无故地背负罪名，就在监牢里写了一封信给梁孝王。信中写了这么一段话：我听说世界上最罕见的宝物是明月之珠和月光之璧，如果在黑暗中把它们扔到大街上，路过的行人看到了一定会很纳闷，不敢去捡，因为他们不知道宝物为什么会突然出现在眼前。因为宝物来得太突然，人们可能还会按着键互相敌视，随时准备攻击对方。就像我怀着一片忠心投靠您，却因为自己的才能而被人陷害，引来了灾难及您的误解。梁孝王看了这封信后，终于明白事情发生的经过，觉得很感动，赶紧把邹阳从监牢放出来，还赐给他很高的荣誉。邹阳也很尽责地辅助梁孝王，就像明珠一样的耀眼。这就是明珠暗投这个成语的由来。小朋友，听完明珠暗投的故事后，你还记得今天故事的重点吗？现在让我们带你回顾一下吧。今天的故事可以分成三个部分哦。故事的缘起是，邹阳是很有才能的人，本来跟随吴王做事，后来因为理念不同，便投靠梁孝王。过程中，杨慎和公孙轨为了陷害邹阳，在梁孝王面前说邹阳的坏话，害他被关进监牢。这个故事的结果是，邹阳透过书信让梁孝王明白他被陷害的经过，因此救了自己，也让能力被看见而获得重用。小朋友，这样有没有让你更了解明珠暗投的故事了呢？接下来，让我们一起来动动脑吧。过程中，你也可以将影片暂停，认真的想一想哦。准备好了吗？我们开始吧。如果你是邹阳，受到别人的陷害而被关进监牢里，会如何解救自己呢？你在路上看到很特别的宝物，会有什么反应？应该如何处理这些宝物呢？小朋友，上面两个问题，你有想法了吗？快和你的家人、朋友、老师分享吧。成语小教室，又到了成语小教室的时间啦。今天的成语明珠暗投，是指有才能的人或珍贵物品得不到重视。
它还有另外一个意思是好人后来做坏事，走向错误的路。明珠暗投在指有才能的人或珍贵物品得不到重视时，它的使用情境是用来表达有才能无法施展。它的例句有：一个人再怎么有才干，若是无人赏识或选错工作，也是明珠暗投，无法尽情发挥。与明珠暗投相似的成语有怀才不遇、英雄无用武之地。与明珠暗投相反的成语有如鱼得水。另外，明珠暗投在指好人后来做坏事，走向错误的路。它的使用情境是用来表达好人后来做坏事。它的例句有：他原本是个好学生，因为交到坏朋友，明珠暗投的结果变成了小偷。听完故事后，你是不是更加了解了呢？小朋友，我们下次见。